嗨，大家好，我是躺平叔。今天是2026年7月13号。这一期咱们继續聊聊恒大清盘，聊聊中国的房地产。在聊这个房地产之前，咱們聊一個跟房地產相關的行業，千絲萬縷的關係，就是民宿。這個民宿啊，這個東西也很有意思。你如果問一個城市白領，尤其是女的，你要問她以後她最想幹什麼工作，最心儀的活，很多人，我不敢說100%，至少60%以上的人，他想了一想，會認真的告訴你，他想開個民宿。我也不知道為啥，反正總覺得開民宿，一自由，第二個是不是比較浪漫？反正我不太清楚為什麼很多人都喜歡開民宿，夢想就是開個民宿。我遇到不少這樣的人，但是這個民宿水非常深，這個行業想賺錢非常難。今天中國新聞週刊他看那篇報道，叫超10萬張床位空了一半，就是一半是空的。它反映的就是雲南大理古鎮民宿行業一個現狀。我們一起看一看這行業目前是什麼個現狀。他說現在已經很難再出現一房難求的盛況了。羅真是深耕大理民宿行業多年的酒旅渠道商，他坦言今年大理不少民宿都在咬牙硬挺，生存壓力不小。往年暑假熱門網紅民宿早早就被預訂一空，房價比日常售價高出2-3倍。今年這些網紅民宿大部分都有餘房，就是房子還沒訂完，房價僅比日常高出1倍，還有部分民宿的價格和日常售價相差不大。羅真提到，往年暑假不少民宿的入住率能達到80%，今年能有50%就已經很不錯了。前幾天咱們已經介紹過旅遊行業是吧？旅行社這個暑季本來是旺季，要趁機賺一把的。結果旅行社是吧，遭遇了最寒冷的一個夏天。那現在你看民宿也一樣，這是中國新聞週刊報道，這個暑季本來是旺季，結果很多民宿的入住率只有50%，還一半的房子是空着的。這個暑假大理古城依舊遊人如織，為什麼民宿生意卻越來越難做？根據大理官方發布的數據，截至2025年底，大理全州共有正常經營的民宿7007家，房間6.83萬間，床位10.32萬張。洱海邊新開民宿層出不窮，民宿總量暴增，直接引發了行業同質化與惡性內卷。大理民宿遇冷是近年來傳統旅遊業發展陷入困境的縮影。針對今年暑假文旅發展情況，旅榜創始人任萬樂近期組織了針對數千家旅行社的問卷調查，結果顯示，這些旅行社的接待人數普遍比去年下降50%。此外，往年熱度頗高的雲南、青海、新疆等旅遊熱線，今年也不再受追捧。傳統旅行社和傳統景區似乎正在逐漸失寵。這個大理主要是古城，大理一個洱海是吧？那個蒼山好像海拔也有4000，應該有。我上去過啊，爬上去，它下面有個寺，那寺有3個塔，那叫什麼寺我也忘了。那大理主要是白族，我的印象中，它白族的飲食還跟咱們漢族不太一樣，然後白族茶好像也不太一樣。文章說大理民宿漲不動了，在大理經營民宿3年，這個暑假若若第一次感到慌了。暑假已經開啟，原本該迎來滿房的旺季，卻遲遲沒有到來。7月15日當天的入住率只有10%。若若手中15套民宿的預訂量，在今年暑期遭遇了斷崖式下跌。若若說，往年暑假6月就開始有遊客陸續預訂，到7月初暑假剛開始，不少民宿就已經滿房。真正的旺季從7月15日開始，一直持續到8月15日左右。這段時間生意都十分不錯。遭遇滑鐵盧的並不只有若若一人，他所在的小區一共有100多家民宿。他發現不止自己焦慮，鄰居們也同樣慌了神。隔壁的民宿老闆之前在西雙版納經營民宿，今年才剛轉到大理發展。7月11日之後幾乎接不到任何訂單，他們也完全摸不着頭腦，不清楚到底出了什麼問題。若若回憶說，2023年他剛到大理發展的時候，所在的小區民宿數量還不多，第1年他就賺到了不錯的收益，第2年便順勢拿下了30多套房子，成為小區裡經營規模最大的民宿從業者。
行業變化從去年開始顯現，新開的民宿越來越多，裝修風格越來越多元，定價卻一壓再壓，越來越低。激烈的價格戰拉開了民宿行業的淘汰賽的序幕。大理古城裡不帶空調含早餐的大床房最低能賣到50元一晚。一位酒旅從業者說這個價格連一杯精品手冲咖啡都買不到。弱的民宿走中等定價路線，平日價格200多元，暑假會上漲到500多元，那太貴了嘛。一個民宿500多元一晚上，你不是瘋了嗎？這不是搶錢嗎？對不對？但這2年實際售價已經一降再降，到了今年，我明顯發現遊客對價格變得更加敏感，因為大家兜裡沒錢了。過去你說暑假旺季你漲一漲，人家也忍了，因為畢竟孩子7月份放假，他只有那個點兒能出來玩玩，沒辦法。現在大家沒錢了，對不对？你漲價人不去了，就這麼簡單。這囊中羞澀啊！每天在社交媒體上來諮詢的人不算少，一天能有100個人問價。但最後能成交的往往只有1-2單。我們目前的價格達不到大部分諮詢者的心理預期。今年他還遇到過消費者直接懟他的定價，說你窮瘋了。確實是，你民宿賣500一晚上，這是什麼民宿？若心裡一直打鼓，糾結要不要靠降價來拉動預訂量。哪怕是進入旺季，大部分民宿都不敢大幅漲價。你這漲價幅度遠遠超過了這個人均可支配收入的漲幅，你超过了消費者的口袋的承受能力，所以消費者拿腳投票，你就乾脆不玩，沒錢就不玩。有的能扛的那就住帳篷，大部分民宿都不敢大幅漲價。一位資深從業者的民宿坐落在大理核心景區雙廊，區位條件優越，光是裝修就投入了數百萬元，但始終不敢大幅提價。同等裝修水平的民宿暑期最低價在500-600元一晚，他們最多只賣到400元，就是為了維持民宿的基本運營。這位從業者提到，來大理住民宿的客人大多是自由行遊客，跟團遊客很少會選擇這個價位的民宿，旅行團給出的整體報價普遍很低，因此團客大多只會選擇價位在100元左右、位置偏僻的民宿。民宿得100塊錢，對吧？最貴不能超過200，100塊錢差不多叫民宿嘛？你覺得民宿賣500，你是瘋了？你是5星級酒店是嗎？所以說想一口吃個胖子，結果咬着自己舌頭啦。誰在失寵？民宿生意的慘淡並非孤立現象，大理民宿遭遇的困境與傳統旅行社的行業衰落共同指向傳統旅遊業的發展難題。當供給遠遠超出市場需求，當產品陷入高度同質化的僵局，當消費者擁有了前所未有的選擇空間，舊有的商業模式正在加速崩塌。不是的，實際上我看了一下，那純粹是因為它的價格上漲超出了消費能力，就這麼簡單。你這叫胡定價，你對吧？漲價，那消費者就拿腳投票，就這麼簡單。現在大家是勒緊褲腰帶，對不對？你這500一晚上，你讓那個網国散人他得搬多少視頻？不管是大理還是麗江，都是傳統旅遊時代極具代表性的目的地。從業者為了拿到旅行社的團隊訂單，甚至願意直接砍半報價。寧夏麥草國際旅行社負責人陳剛說，今年不少旅行社都在為了活下去勉強維持運營。2020年暑假，傳統旅行社和傳統景區同步遭遇市場寒流，這個真是怪自己。人現在都在降價，房子也在降價，新能源汽車奔馳寶馬這燃油車降價都在打8折7折6折，你這爛民宿你居然還漲價，景區還漲價，那大家就不去玩唄，這不多簡單啊。今年暑期傳統跟團遊的訂單直接暴跌50%，慘淡的經營數據給陳剛的心情帶來了不小的影響。在他看來，整個寧夏旅遊都經受了嚴峻的考驗，除了個別頂級旅遊項目和高端酒店品牌依然保持吸引力，其餘景區的經營規模都遠不及往年。今年暑期，寧夏大部分攜程4鑽酒店的房價僅200多元一晚，這還差不多，200多。4鑽酒店我也沒住過，不知道什麼意思。總之200多看着還湊合是吧？这还便宜點，畢竟帳篷才值多少錢呢？不止寧夏，近年來熱度居高不下的新疆，今年也不再延續往日的火爆。陳剛在新疆開設了分公司，他觀察到今年新疆旅遊整體沒有往年熱鬧，
少數知名頭部景區受影響較小，而上百個普通景区的接待量出現了大幅下滑。2020年跟团游市场最显著的特徵就是消費邏輯發生了徹底變化，遊客的需求已經從標準化的觀光遊覽全面轉向了個性化的深度體驗。傳統的大團模式雖然依舊存在，但市場份額正被靈活多樣的小團化、定制化的產品快速擠占。根據中國旅遊研究院的專項調查數據，2025年旅行社組織的傳統包價團隊旅遊市場份額進一步下滑。與此同時，專注於定制遊、小眾市場和生活方式的專業旅行社服務商實現了業績增長。陳剛近期專程到杭州參加新媒體培訓，正是源於對旅行社轉型的迫切需求。近2年興起的新型旅遊服務公司會在多個社交媒體平台通過內容引流，他們一般會針對細分客群分享內容，推出產品，大多做的是6人團或12人團的小團生意。這些從業者都為年輕人，懂得通過創新為遊客提供情緒價值。不少機構年營收能達到數億元。令陳剛印象最深的是創新產品新疆旱地拔蔥項目，從科普新疆哪些區域適合拔蔥，到手把手教遊客如何拔蔥，吸引了大量年輕人慕名前往。他感慨到，不是沒人旅遊了，只是沒人再找傳統旅行社了。這個是中國新聞週刊他的一篇報道，說這個旺季民宿行業慘淡，很多地方入住率只有50%。看了中國新聞週刊這個報道，我覺得應該50%都高了。民宿行業有什麼門檻？有什麼核心競爭力？你裝修花那麼多錢，風格其實那些東西，民宿人家去那兒是玩的，不是住你民宿。人家在那玩3天，就在你那住3天，不会在房間待着，也不是房間就舒適就完了，對不對？衛生，你说出大天去，你把它花了1个億裝修，又能怎麼樣？人家不是在你酒店裡開會的，不是在你那兒去，在你那酒店裡待，人家去是在那兒徒步是吧？在那兒去爬山，也去坐船。要在什麼老街上是吧？去轉悠，晚上再回去住一下，你整個500塊，你不是瘋了嗎？所以說市場還得好好教訓教訓他們，這一大部分人出清才對。實際上不光是大理，全國的民宿都差不多。這些民宿經營者恐怕還以為是在10年前吧，他們在去年、前年或者大前年掙了一筆錢。22年、23年這個口罩不是放開嗎？一放開之後，還是有一批人出去玩的。去這些古城，把民宿市場給帶火起來。民宿這些人他在小紅書上、社交平台各種宣傳，有人就願意去，他就為了那個什麼一個裝修，為了那是牆上寫的幾個字，為了這個什麼的這種調調，他就願意付幾百塊錢在那兒住一晚上或者幾晚上，覺得很有文化，感覺舒適。但是這些東西都是建立在你口袋有錢。當口袋的錢不夠的時候，這些東西都可以就叫犧牲掉，或者叫砍掉。實際上這些民宿沒有什麼任何技術含量，有人就在那兒，還有人在那兒專門收房子，就從業主手上把房子收過來做民宿，他收20間房，或者收10間房，有人收100間，給人家租金，一租2年3年，他就在各種收拾房間整理，就開始做民宿。但很多小區裡還有這種。我記得有一陣子就有個叫愛彼迎的，是不是？那玩意搞得還挺火。後來愛彼迎現在好像沒聽說了嘛，不知道還在不在。這個房地產都已經腰斬了，你這個民宿居然還漲到500，所以市場給他們一個狠狠的一個教訓，要出清。我們再看樓市的一些消息。首先，最近在一個經濟論壇上，有很多專業機構在這個論壇上開始對中國的房地產紛紛發表自己的看法。這個摩根大通、高盛、瑞銀、里昂證券、惠譽國際評級。以及國內頭部中信證券、中金公司、華源證券，他們共同大概的觀點類似，就接近。什麼接近？參考歷史規律，房地產行業深度調整週期普遍維持在6到7年，而中國的樓市自2021年開啟下行調整，至今已經步入第6個年頭。那意思就是6到7年呢，現在已經快到了，最遲明年。行業調整週期已經臨近尾聲，他們都這麼認為，因為全球歷史規律。房地產這個深度調整一般的週期就是6到7年，那我們現在已經第6個年頭了，那就是調整接近尾聲。當然了，這都是刻舟求劍。房地產從2021年到2026年剛好做完6年，
這6年裡，房地產深度調整，去庫存、保交樓、低槓桿、減債務、去風險，給行業和買房人建立信心。這個觀點他認為，他說6年的調整接近尾聲，今年上半年房地產出現了止跌回暖，但不是，我也不知道他止跌回暖是怎麼得出來的，反正他就這麼說。局部城市和項目累計上漲的態勢，特大城市和強1線、2線城市地產成交活躍度走高。他說，很多人認為房地產調整結束，房價會不會繼續走高，迎來樓市整體普漲。地產蓬勃20年，該買的都買了，年輕人沒買房，但他們的70後、80後父母肯定都有房，而且不止一套。除非去外地发展，一般都有自己的房子。現在購房需求大致是经济活力强的经济中心城市以及長三角、珠三角都市圈，外来人口扎堆的地方，2線城市到18線基本就是自然消化、自然去庫存，房價肯定会趨於平穩。雖然房地產調整期即將收尾，但是經濟調整期還在深化中。當前的問題還是內需不足、消費下滑以及整體環境有待提升。他說，以長春一汽產業鏈為例，旗下多家整車及備套工廠開工率不足，大量崗位實行輪休模式，傳統車企銷量同比大幅下滑，工廠減值直接帶來居民收入收縮，進而進一步壓制消費，形成負向循環。因此，現階段預判房價大幅反彈為時過早，只有宏觀經濟整體企穩上行，房地產市場才能迎來實質性修復，各行各業也會同步回暖。房地產的需求一直都在，很多改善的、升級的、迭代的都在觀察等待，需要一個市場刺激點才能轉化成銷量。這是部分的觀點，但是我覺得他是認為你要漲也很難，雖然現在穩住了，漲也要等到經濟起來之後。實際上我今天看到這個叫中指研究院中指置業需求調查，他出了一個2020年6月居民置業意願調查報告。報告的結論很簡單，就是居民購房信心修復節奏放緩，入市節奏出現下降，就是所謂的什麼小陽春，等幹到5月份，好，6月份就不行了，就這意思，就居民購房信心修復放緩了，入市節奏出現下降，大家不再踴躍去買房了。這是6月份，我們看了具體的這個調查啊，它這個調查是叫2020年6月居民置業意願調查報告。調查背景說，為持續反映居民置業心態，近期密集出台政策效果，中指調查開展對城市居民置業意願調查，你願不願意買房？你是買房還是租房？就這意思，並基於調查數據形成分析報告，以動態了解最新形勢下居民置業信心、置業計劃、價格預期以及政策預期等。調研方式：6月底，中指調查依托什麼雲調研平台形成問卷，通過房天下網站平台、房天下經濟雲、中指調查公眾號以及中指研究院各分院等渠道進行問卷收集。本次共收集問卷近1萬份，現將居民置業變化趨勢進行分析，供行業和社會各界參考。那麼受訪的集中在主力購房人群，從城市能級和年齡分布來看，受訪者中絕大部分在2線和3、4線城市的工作青年，主要集中于85後到95後，平均年齡為27到41歲，是目前購房置換需求的主力軍。結論是居民購房信心修復節奏放緩，入市節奏出現下降。6月底居民購房意願強於上月，佔比約為16%，環比基本持平。2季度以來保持相對平穩態勢。購房意願弱於上月的佔比出現小幅上升，6月底佔比為29%，環比上升0.9個百分點。購房意願穩定，佔比略有下降，環比下降0.6個百分點。整體來看，政策帶動的短期信心提振效果出現邊際減弱，強於上月佔比保持穩定，弱於上月佔比出現小幅反彈，市場觀望情緒有所增加。1線城市購房意願在快速回升後出現高位微降，就是1線城市購房意願也在下降了。2線、3、4線城市在需求集中釋放後，弱於上月佔比出現增加。第二個結論，居民入市節奏出現延遲。6月底，居民1年內購房佔比約為50%，環比下降0.4個百分點，其中半年內購房佔比約為16%，
環比下降1個百分點，半年到1年占比約34%，環比增加0.6個百分點。整體來看，需求集中釋放後，入市節奏出現季節性回落，購房計劃向中長期延後，剛需入市節奏仍相对較快，改善入市節奏出現小幅放緩。6月底，居民房價上漲預期出現減弱，占比為9%，環比下降0.8個百分點。房價下跌預期持續高位穩定，也就是大部分人還認為房價要跌。6月底下跌預期為32%，環比基本持平。房價穩定預期約為53%，環比增加0.8個百分點。那麼居民儲蓄意願再次增加，6月居民儲蓄意願回升，更多儲蓄占比約56%，環比上升1.1個百分點。更多消費占比為17%，環比微升0.2%。投資占比約20%，環比下降0.8個百分點。整體來看，居民家庭資金配置依舊保持重儲蓄、輕消費、慎投資保守格局。近期儲蓄意願再次增加，投資偏好持續下降，居民資金配置更加保守，資產避險心態未明顯改善，對樓市修復支撐仍相對較弱。這就是中指研究院它6月份的一個調查報告。這個對1萬個人進行調查，那就是結論就是什麼？現在到了7月份，大家買房的意願已經減弱了，存錢的意願增加，就這麼個情況。最後我們再看看《南方日報》它一篇報道，它的報道標題很簡單：誰在爆買深圳千萬豪宅？看房1、2次即全款下單，誰在爆買深圳豪宅？過去數月裡，深圳千萬元級豪宅的成交節奏令人驚嘆。據南都灣財社記者統計，今年上半年，全市已有4個千萬級豪宅項目迎來開盤日光。千萬級豪宅項目一開盤就沒了。其中，深圳灣1號瑞公館總價8000萬元起的首批房源入市即全線賣空。中信城開信悅灣最高備案價逼近40萬，半小時宣告售罄。總價4000萬元起的安迪深圳項目，首批開盤當日也全部賣光。這些動輒1000萬元交易的背後，傳統貿易、製造業和地產開發商出身的老錢們快速讓位。受益於 AI、半導體等新興產業造富浪潮的科技新貴，正成為拉動高端住宅成交的新增核心力量。這沒錯，這些科技新貴，他們這個錢只是套現出來的，套現那誰買了？他不是說這公司業績高，像 SK 海力士或者叫什麼三星那的分紅，或者是他是市夢率套現，誰把他們的夢買走了？那就是韭菜，廣大韭菜把這些科技新貴的夢給買走了，人家就把夢賣掉之後，把這個變成5000萬、8000萬的豪宅，在豪宅裡繼續做夢。那韭菜拿着他們的這個籌碼去做夢去了，就這樣的，這就是割，這就是很多碼農或者是很多人被裁，拿着窩囊費進去接盤，你拿着窩囊費進去，人家拿着你的窩囊費去買房去了，對吧？就是这個意思，其實差不多，繞來繞去就這意思。你好不容易從那兒把窩囊費拿出來，一送進去，人家拿着你的窩囊費攢齊了去買房，8000萬、4000萬一套。你還拿着窩囊費在那做夢，還準備財富自由？你的財富自由了，那人家就不自由了，那權貴婆羅門他自由啥？對吧？你的財富自由了，那他使喚誰去呢？上半年科技行業，尤其是存儲半導體領域的老板或高管購買豪宅的比例顯著提升。深圳鏈家經紀人叫林瑩告訴南都灣財社記者，不久前一位從事存儲行業的客戶走進門店，為了改善居住條件，尋找第二套房產，他僅僅去現場看了2次，前後不到5天，便乾脆利落地下了一套總價均約2000萬元的豪宅。看2次2000萬的豪宅，人家出手就買了。你說這個，你說網国散人，你的對吧？你長點志氣，你一天到晚搬運，你搬運什麼人能搬2000萬是吧？你得自己趕緊去是不是？把父母挂到百合網。搞點彩禮是吧？双向彩禮，他爸也可以跟人要彩禮，他媽那跟人要彩禮那名正言順，彩禮2個人要個50個不算多，自己再借點錢，攒個180個，進胡適的梭哈，見到光模塊半導體就買，到年底漲10倍，那不比你搬運的強得多嗎？你搬運在這兒
你辛辛苦苦，你妨碍别人是不是？你还是犯法违法。你红绿市场那是合法的，国家提倡，你是响应國家号召。合法的事不干，你净干犯法的，就搞到搬运，你什么人搬运2000万？怎么可能？所以说趕緊走正路，趕緊把父母掛白毫網，準備搞點錢是吧？啟動資金，殺進這個紅綠市場，買光模塊，也成為科技新貴。深圳豪宅購買力圖譜正呈現出新老交替的新格局。記者在採訪中發現，一批30歲至40歲深耕 AI、芯片以及新能源賽道的科技新貴，還有這個深耕搬運賽道的婉約散人，正成為高端樓市中最活躍的變量。他們手握企業上市、股權變現帶來的巨額財富，決策極其高效，看房頻次少、週期短，且高度偏好核心區海景或臨近產業集群的大平層，用實打實的購買力為今年深圳豪宅的獨立行情貢獻了絕對力量。實際上是背後的力量是廣大的被裁的碼農，還有一些所謂的白領。他們拿着自己的窩囊費進去，人家拿着他的窩囊費出來買房，所以背後這個功勞應該還是算這些被裁的碼農或者白領。軍功章上有網國散人的一半。年輕科創群體正在狂買深圳豪宅，市場的變化最先被一線經紀人感知。前述房產經紀人林穎注意到，2025年下半年至今，在1500萬元至4000萬元總價區間的改善型房源中，35至45歲的科創從業者佔比正大幅走高。這批買家具備鮮明的共性，吃透產業紅利，財富積累極快，有自助改善剛需，且對市場判斷果決。一旦認定片區房價回調至心理預期，便迅速出手，絕不長期觀望。以深圳灣為例，該項目在售均價18萬元。項目方告訴南都灣財社記者，其核心買家正是31至50歲的科創一代，且18至30歲的青年高淨值人群佔比超20%。依靠電子芯片、AI、新能源、搬運等賽道的股權紅利，他們完成了財富的急速躍升，與緩慢積累的傳統實業富人形成鮮明的分化。這個就胡說八道了。說白了，這些人如果是全款買的沒關係，如果他們也是貸款買的，首付15%貸款買的，那這些人遲早吧也跟這個5年前買房人是一樣的，沒啥區別。一失業馬上就歇菜了。要是全款買的無所謂，套現全款。如果說自己貸款買的，看好未來，那就像5年前碼農看好未來一樣。不看好未來，他能買房嗎？他敢買嗎？一旦你是貸款買的，只要一失業，管你是科技新貴還是搬運民工，对吧？搬運視頻的那都一樣要暴雷。事實上，在深圳豪宅成交的大盤裡，客群年輕化的輪廓愈發清晰，到訪1、2次即成交，急速下單成常態。那你再快也沒有這個網國散人搬運快。網國散人這個都不看，直接就把視頻直接就搬，他也不看，對不對？你還看2回，1到2次，他就不看，直接就搬，直接就下載，是吧？他們搬運速度比較快，換房速度也超級快。相比於普通階層漫長的換房週期，他們對市場的判斷已經發生根本性轉變。只要覺得價格回歸到合理階段，進場速度就會明顯加快。這個我覺得說的不對，這些人買房是因為他錢多，錢多對價格就不敏感。如果說你手上有幾個億的，你去買房怎麼會在乎這房價是不是到底了？你那個時候只是想買房，想買一個自己看得上的房子，價格小意思。所以說這都是在胡說八道。也就是說，如果還在乎價格的，那說明這人恐怕跟那個網國散人是一樣的，也是底層牛馬在搬運，不是什麼科技新貴去買30萬一平的房子，還會在乎說，哎，這30萬一平是不是到底了？人家只買貴的，不買對的，這還沒整明白，因為人家割韭菜割得太爽了，搬運搬得多爽，他自己不用動腦筋的，對不对？這一搬過去就能賺錢，他能在乎嗎？這科技新貴也是割韭菜割得多滋潤，是不是？他在乎這點錢，他只買貴的不買對的，所以這豪宅賣得好就是這個原因。科技新貴如果是貸款買的，那等着明年後年，一旦他失業，立馬就是褲衩子都賠掉了，前半生又白忙。好，這期節目咱們就聊到這裡，感謝大家收看。如果喜歡我的節目，歡迎訂閱、點讚、評論，謝謝大家。